我要你爱，我要你为了我变坏。海边散步，侪侪少年人随着节奏跳动，渔光岛生活节正式登场。亚洲嘉宾请来美食集团开唱，无法桥画出2天超过10万人。散场的时阵，渔光大桥的人潮非常壮观，甚至也搁发生人车争道的状况。从礼拜6开始，一直到5月11号母亲节当天，一定会造成人山人海，欢迎大家一起来啊！其实大家都很开心，尤其今天来到渔光岛生活节，是可以说全龄的。男女老少都有，然后尤其很多年轻人带着他们的小朋友，所以欢迎大家来哦。市长黄伟体嘛特别到场同欢，也搁预告5月10号到11号会当伫树林内底放空，边仔还搁有航安鸟充气装置，市集顶顶相当热闹。桥顶还搁有国小学生所画的70面高水机啊，来迎接游客入岛。画星空啊，他画他拿手的这个鱼鳞，我们有拿破洞的树叶，然后盖在这边，然后我再画几只毛毛虫，就是要去吃它。孩子们也都很开心，因为他们会发现自己的作品是能够在渔光大桥上旗海飘扬的。主题是岛风喵喵传，我们就希望可以把一些岛民或是来渔光岛上面的人的生活融入在其的创作里面。今年渔光岛艺术节转型做生活节路线，以更多元的方式呈现渔光岛自然地景、人文生态特色，为打造岛屿的创意生活响应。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